俄罗斯黑海舰队为何如此不堪一击？虽然乌克兰几乎没有了海军，但却能成功的压制住俄罗斯黑海舰队。乌克兰称三分之一的俄罗斯黑海舰队已经遭到破坏。三月底三天内，三艘俄罗斯登陆艇被击中，这三艘船都属于罗普查级，长112米，可搭载10辆装甲车和230名士兵。俄罗斯黑海舰队的旗舰被击沉，司令部被炸，船坞受损。俄罗斯黑海舰队三分之一的舰艇瘫痪或受损。用英国国防大臣3月24日的话说，在2年的时间里，乌克兰成功的使俄罗斯黑海舰队在功能上失去了作用。2022年4月，乌克兰军队用2枚海王星导弹击沉了黑海舰队的旗舰莫斯科号巡洋舰，给黑海舰队造成了二次世界大战以来最惨重的损失。此后为了安全，大部分俄罗斯舰队被转移到更东边的新罗西斯克港和费奥多西亚港。然而莫斯科战略与技术分析中心主任Rustem Pukov 承认，对于俄罗斯军舰来说，克里米亚没有一个港口是安全的。乌克兰军队如何能够挑战俄罗斯舰队的压倒性优势呢？美国智库海军分析中心研究主任 Dmitry Gorenbach 解释说，如果俄罗斯船只变得如此不堪一击，那是因为乌克兰军队的机智和大胆。除了乌克兰用自己研发和制造的海王星反舰导弹击沉了俄罗斯莫斯科号巡洋舰外，乌克兰军队还使用了法国和英国提供的导弹去攻击俄罗斯船只。